咧等粪扫吼，拜托吼，咱就等来头前遮，遮门边啊，照一个粪扫桶，吼，啊，咱干咧用一个粪扫桶就好。安尼到时司机要收的时阵，就干来收一个塑胶袋啊，安尼就好啊，安尼吼。啊，另外吼，遮头前吼，遮拢有水。哎，司机诶，咱这大门这边啊，正吼有烧水，啊嘛有烧诶水，嘛有温诶水，吼、哦，这台游览车吼，正、哦、好诶所在吼，啊，咱卖用纸杯啊，所以吼、哦、一人有一个这杯啊，这拢洗足清气诶，吼、哦，啊这玻璃杯啊吼，嘛伫迄个饮水机诶边啊，吼、哦。啊你提了你用了吼，你莫该放落去哦吼，伫篮仔内面莫放落吼，你著甲扎转来，扎来倒位吼，放在你人阮这个头前这个篮仔这个所在，好不好？哦，啊，这个杯啊，都，咱今仔日半工规抓，你若有用着时，你著放伫遐。啊，若搁要啉的时，再搁提你的杯啊，搁提去用安尼。哦，啊，若刷今仔日刷了，你著放伫这，放伫遮无要紧。哦，好，啊，迄个阮则去甲收起来就对安尼。啊，这毋是纪念品哦。好好好，所以吼，咱刷的时阵，莫该早走就对安尼哦。啊，以后白抓的人过当用就对啦吼。但是拢有洗清气的，你放心。啊，过来吼，咱一般佚佗出去佚佗的时阵，一款餐厅，包括咱阿梅餐厅哦，伊拢用迄个免洗筷有无？吼，拢用迄款滴拢滴啊滴对无吼？啊，迄滴啊滴是来讲是无卫生的。无，啥物吼？伊咧搓迄竹仔落来了吼，搓草落来了，咧做的时阵哦，拢泡油啊，拢泡油啊，啊泡漂白剂吼，啊个吼，迄、那个爱用迄硫磺吼，硫磺去家熏的糖吼，卖个以后互伊浸就对安尼。所以迄款竹的甜吼，做的吼，迄甜吼，实在讲，咱逐工安尼食，逐工安尼食是，拢甲一寡毒素拢食落去。嘿，啊若拄着烧的。物件时，迄毒素搁较吸引咱搁较紧，所以莫怪咱即摆人的健康无好，就是因为咱长期拢用迄款物件咧食物件，哦，所以吼、哦，咱嘛感谢咱村长今仔日吼特别替咱逐个人吼、哦、有报名啊，就讲有保险的人吼、哦、有穿这個，哦，一人一箱滴啊，搁一个糖丝啊。哦，嘿，这环保的，所以从今仔日开始吼，哦，咱出去了吼，咱以后大家来要佚佗、出门的时阵，你看足方便的，哦，还足水的地啊，哦，这咱村里有足好意的吼，替人传，哦，啊，这以后出门的时阵，拜托咱大家全拢放伫咱地啊内面，啊传出去，啊，以后你食物件，你拢莫用迄款的无环保的物件，啊，无健康的物件，啊，拢用这個，哦，啊，这一定大家拢食饱是的，安尼。啊，咱这个鳌鼓湿地的前林或者鳌鼓湿地。森林园区，哦，鳌鼓湿地森林园区，啊，那干青龙款都讲鳌鼓湿地，哦，啊，以下我为着要讲较紧，咱就讲鳌鼓湿地就好，咱拢用简称的就好吼。咱这鳌鼓湿地哦，咱大家拢知以前伫民国53年的时阵，也未做这个围堤造路的时候，伊是一片的哈海波地海平。我甲印一句话讲，对，你足巧，大只就是生细只，互鱼也食，啊无大只闹细只，对无？啊，你一寡大只甲掠了了，啊，阮套大只人生鱼仔囝，迄鸟也食，对无？
我安所讲伊讲，安尼嘛互你，恁若要钓鱼啊，我拢叫去换我。我是要去北港溪换我，还是迄个六脚大白迄个换我？哎，拢会使钓，袂要紧。啊，咱内底拢袂当钓，吼，咱内底拢袂当钓。讲之前，我头拄仔讲讲，这就是海一个海平尔嘛吼，这拢个海平嘛吼。即恁即个坐话拢较会，还佫知影，拢知影。海平咯。嘿，拢海平吼。嘿，啊海平拢有来咧，我拢来咧掠海鳝。哎。哦，对啦。哎，啊，这红红菇哦，要吹哦，一个香味哦，真正有迄个特殊的香味哦。这就是咱迄个国家十二大建设之一，这是国家的十二大建设之一。伊迄落地啊吼，内底拢空心的。有啊。嘿，内底拢空心的，唔是像咱迄其他的作物拢安尼一节一节的，还是像甘蔗，迄种迄个无法度通去透风。老田啊嘛，一个，伊这吼拢迄个，我唔知哩，你这十万块的，这应该十万块，我哩个呀，等下故宫带去对。我遮拄仔是北港溪出来口，啊乌迄个，好正呀，迄乌的，迄只迄落啊，迄只迄螺子，迄螺子哦，迄等下，迄落啊照螺，哎呀，那无遐乌的，乌看无着。恁问题，这个安尼啦，边边的那里东西啊，哎，后面那边呢，伊就是讲伊咧食鱼哦。啊，拢安落落，啊落去啊，无安尼啦，咧食鱼啊，吼。啊，伊若伊个吼，伊个嘴吼，迄神经组织足敏感的，伊若拿到鱼啊，拢直直甲硬起。啊，甲硬起吼，伊会起起看觅嘞，若是鱼啊吼，伊会甲迄个头吼，洗倒过来，再吞。